话，面怎么总是我？哎呀，咱们都是打工人，没有办法的。谁让你是女鬼啊？女鬼就要冲到最前面。好，我知道了，师傅。为了未来，就要努力燃烧自己。我会加油的。如此可教也，住！这么色，管的是个鬼！刚才是小屋底，现在是大屋底，我看你怎么死！兄弟，让开！呀！他是无头鬼，你打头有个屁用啊！别打，别打，这个疼啊！